我叫易星宇，我是来自武汉大学09级的，然后我是2013年过来的，然后这是我在这里的第2年，是我的 final year。我觉得在英国这边学习跟国内最大的不同是这边更加灵活一些，就是我们可以选择自己想要去的 studio， 还有自己想要做的 project。然后另外因为这边是在欧洲嘛，所以感觉更重视文化和文化历史。同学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就是选择这边感觉是特别踏实的那种，不是像美国那边可能会比较酷炫一点。然后另外也是因为是在欧洲这边，所以我觉得他们就是特别重视细节。还有就是感觉同学们的审美水平也非常高，就是大家画图都特别好看，所以就是刚来也会很有压力。然后再就是老师，我觉得就这边老师我觉得都特别好，给我们的教学上面就是感觉可以收获很多启发，也会告诉你需要去看很多书，觉得就是在这边老师给我们的启发很多。我叫罗博文，我来自武汉理工大学，今年来邓地大学读了4年级。然后我想谈一下，就是今年在这边第1年的感受。在学习方面，这边的老师都比较认真和负责。然后如果你有什么在课业上不懂的问题，你就可以直接向老师发邮件也好，或者是口头上表达也好，来获得更多的帮助。然后老师也都会很乐意的，就是帮你解答一些问题啊，或者是有什么不太明白的，或者是语言上的问题，他也都比较乐意的帮你解决。再一个就是这边的同学也非常的好，有一些 group work 就是集体作业的话，有什么不太清楚的或者不太明白的地方，大家互相交换一下意见，然后分工合作的话，事情其实做的也挺快的，然后整个工作的效率还蛮高的，出的成果，然后大家看起来也还就是比较酷炫一点。在学习方面的话，在生活方面的话，这边的就是第一点天气确实也没有想象中那么糟糕，还不错。然后在外面，这边的人也还蛮友善的，不会说有事没事找你扯皮什么的。然后而且大家都很有礼貌，就是走在路上不小心妨碍到了，或者是有一点帮助啊，都会有 thank you 或者 sorry 之间的，就是比较 friendly 的一些表达吧。大家好，我叫李帆冉，我来自武汉，我的本科是在华中科技大学读的，然后我从本科的第5年，也就是最后1年来到邓地大学做交换，所以我在这里已经是第2年了。今年是我在邓地毕业的这1年，然后今年毕业以后，我将会去美国密歇根大学继续读我的第2个硕士学位，也是一个研究型的课程，只有1年的时间。然后在邓地的2年时间里面，我体会非常深刻的就是这边第1年和第2年之间有非常紧密的联系关系。比如说第1年我们有一门课程叫做DRU， 意思就是说design research， 就是说通过研究来进行设计。然后在这门课上我们学到一些基本的研究方法，然后在第5年的时候，我们的毕业设计将会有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就是理论研究，这一部分将会非常深入的将一些我们平时只是在书本上看到的理论知识运用到自己的设计当中，通过理论支持使我们的设计成为一个非常具有强有力说服力的一个作品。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在国内是从来没有见到过，大家也不会这么深入通过1年的时间去完成的一项任务，所以我觉得这个经历非常的特别。大家好，我叫牛博文，我来自陕西西安，之前在来邓地之前，我就读于西安建筑科技大学，大家好，我叫牛博文，我是5年级的学生。我今天主要想给大家介绍一下关于学习旅行的事情。在邓地有很多的项目，尤其是在5年级，关于做一些研究，还有关于 research 的一些东西。然后在学期开始的时候，我们会
根据不同的组，然后选择一个地方去进行学习旅行。这个学习旅行非常的有意思像我今年在选择的这个题目叫Material and Form， 就是材料和形式。然后我们去根据这个课题，我们选择了波尔图，就是葡萄牙的波尔图去进行学习旅行。我们去了大概3到4天左右行程是非常紧凑的，而且看了很多当地的一些教堂，还有一些风俗主要的是进行一些不同建筑的一个元素的一个采集，并且把它们用建筑图的方式把它表达出来。我们还有采集了很多关于body in space， 就是人在空间的一些活动，然后把它们进行一个转换到一个空间，转换成一个空间其实我想说，就是在我们进行就是 study trip 和学习的过程中这边的老师也会给我们一个很好的就是 inspiration， 就是一个很好的启发，让我们去启发我们的激情去学习这个东西，所以这个还是很不一样的。所以，嗨，亲爱的学弟学妹们，我是你们的学姐，然后我来自北京，我的本科是在北方工业大学读的，我是读满5年之后申请到这里的。然后来选择邓迪的原因呢，是因为这里可以给你皇家建筑师认证。如果你是从1年级开始读，那么你就不用担心，你可以从皇家建筑师1级一直读到2级、3级。如果你是来读硕士的话呢，那你就可以同时得到1级认证，可以得到本科学历、研究生学历和皇家建筑师2级，所以是非常值、非常划算的选择。然后这里的天气呢，要比国内好很多，就是一点空气污染都没有，全年下来的鞋都会是崭新的。然后对于家长关心的安全问题呢，我可以说邓迪真的安全在英国是数1数2的了。然后这里的生活水平要比伦敦和其他的城市相比要低很多，所以不用担心花费太多。然后这里的学习生活呢是非常平和和有趣的。就是邓迪这个城市是很干净而且很和平，然后你的老师都很好相处，他们人都非常好。然后这里就很能开阔你的思维，和国内建筑学模式是不一样的。相比起国内的建筑教学来讲，我觉得来这里对你来说是很值得的选择。最后欢迎你们来邓迪，希望你们能享受这里，成为我的学弟学妹。再见。